好，请注意方向盘下方的警示灯，当警示灯一闪一闪，请尽快到最近的码头。稍等一下哦。好，如果你看不到警示灯，可以用手遮住，谢谢。好，上午的11点50分，上午的11点50分有一场海豚秀，上午的11点50分有一场海豚秀。如果你的警示灯一闪一闪就坏喽。